好，那我们第二个动作呢，来绘制我们的这个书桌的台面的部分。好，台面的尺寸，我们这边呢可以透过题目上的一个显示哦，可以知道台面它原先的是长度750，要扣掉4mm的一个这个那个线板的厚度。那深度的部分是390，也是要扣掉4mm的这个线板的厚度哈，所以变成476乘以386。那它的下方这边呢，我们有一个32mm的一个这个补板，好，作为我们的甲后好的一个这个补墙。好，那我们这边找空白的位置呢来进行绘制。好，首先呢，先在空白位置呢画一个这个蓝色的矩形。好，那我们的矩形的尺寸呢，直接用键盘的方式输入746.386。我们调整一下我们的这个方向哦，386.746。OK， 好，那第一块板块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往上长高18mm。好，这边的18是实际的板厚17，加上我们接近1mm的这个美耐板的厚度哈，我们这边直接用模型的方式呢，直接做绘制。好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在下方这边呢去做一个补板的一个动作。好，补板的宽度一律都是32，所以用矩形的工具，好，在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先做前缘的补板。前缘的长度呢跟我们的桌面是一致的哈，746。好，那我们的宽度是32。好，那我们的这个板子的厚度呢是17。好，这是第一块前缘的甲后的补板。好，接下来第二块我们的。到侧面的端面这边呢去做一个这个绘制。好，那就用我们剩下的厚度宽度354.32。好，这是我们的这个第二块补板。那一样点击3下，按右键建立我们的群组。好，这样子完成之后呢，我们最后再增加我们的这个好，在台面上这边有一个 L 型的一个线板好的一个这个步骤。好，那我们针对我们的端面这边呢，先来做一个平面。好，绘制一个平面。那我们的线板的部分呢，它的高度是36，厚度是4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大致上跟着我们的实体的线板呢一样哈，去做一个这个倒圆角的一个绘制。好，然后之后呢，我们再把不必要的这个杂线把它删除。OK， 好，这是它的剖面第一个动作剖面。好，第二个动作呢，我们用直线的这个铅笔工具呢，绘制我们的这个线板所要走的这个路径。好，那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点击我们的剖面路径跟随的功能。好，点击我们的剖面，沿着左键按压住不要放，沿着我们的路径呢，去跑一圈，就会完成我们的线板的一个封边。好，这是线板的一个这个动作。